要修恩人，必须依靠厌敌魔障进行审害，才能修成恩人苦性。若善加观察，从正法方面而言，父母教我们的是成本现实利益的一切欺狂手段。那从这里开始就是讲到的，就是父母对我们的恩德，实际上是有很大的恩德，但是这个恩德是有很多的区别，不同的时间的恩德、佛法的恩德、究竟的恩德、短暂的恩德等等。那有些恩德就一开始是很大的恩德，到最后变成一些魔障的，都有这些的存在，从而导致我们后世无法从恶趣的深渊中解脱。从这点来说，父母的恩德并不很大。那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父母一般都是当然非常非常的疼爱小孩，但是呢，就是这疼爱的方式不同，所以呢，就是为什么导致从轮回的苦海当中解脱没有办法解脱的这样的原因呢？因为呢，就是主要都是为了自己，心里没有他人，是为了自己，一切手段、一切的想法，一切都会想啊，我要好，我的小孩要好。那么在不顾一切的让小孩学习也好，什么培养也好，一切都是为了一个，从简单的讲的话，就是今生的一种好的生存，然后中间就是有很多很多的造业的方式。那如果是没有修心的情况下，很多的实践的人来说到都是这个样子的。所以这样的情况下，那么这些恩德，所有恩德也是很有恩德，但只是一个短暂性的恩德，到最后还是一样的，导致再继续留在轮回之中的。而眼敌和魔障呢？眼敌因对我们制造违缘，妨碍修行，而成了我们修安忍的对境。那如果是我们眼敌真的是对我们有进行一些伤害，我们也没有去敌对他，然后我们真正的能够可以修到安忍的情况下，那么变成我们的可以修安忍的对境，并且使我们眼里长期被轮回绳索所束缚，不能得以解脱及财产受用等一切痛苦的来源，从而获得自在。所以对我们恩德极大，所以这些也是到最后变成恩德的。就像比如说有些人刚刚好健健康康的时候，也没有想到什么修持佛法，然后就是开心的不得了，然后一天到晚都是忙时间的事情，而且也是那么中间做什么就是要伤害人的事情，伤天害理的事情，做什么都是心里就根本就怎么说呢？不用再考虑的，就是相当不是经常说的，就是杀人不眨眼的那种的行为，就是有的时候就刚好就是碰到了一些就短暂的那种运气不好，然后就思想改变了，就刚好接触了佛法，或者是改行改业什么等等的，就是过去做一些造业的事情，因为就不顺利。像比如说，就像开餐厅的一个人来说，就像开餐厅开那个相当就是那种海鲜餐厅的一个人来说的话，那就这个造业的方面，我们根本就不用去讲，不用去想。这作为我们一个修行人来说的话，那当然就是知道因果论，知道这些的这个过程的一个因果的道理的一个人来说的，那他们有没有在造业？他们一天会造多少的业？根本不用想嘛，对不对？但是他们如果是为了能够可以看餐厅的这个生意越来越好，为这个方面是一定会很努力的去做嘛，对不对？但是很顺利的赚钱的时候就很好嘛，他们觉得特别好，所以就事业也很成功，哇，就每天的生意也特别好，
然后就是有每个月每年都是有赚很多很多钱的时候，那算是那个时候是很顺顺利利的嘛，对不对？很顺利的时候，但突然遇到了一个很大的障碍，餐厅根本都不赚钱，生意就做不下去了，那只能是改行，改成一个没有赚太多钱，但是可以生活的，那他要不要继续再造业啊？那就不用继续造业，最起码就是他前面的造业是造业，但是已经断除了造业，甚至他也许可以遇到了佛法这样的情况下，那就也是会得到的这种，最后会得到的知足跟这些方面来说的话，那可能比过去最赚钱的时候还更好的。那今生来说的话，也是会有那么大的利益，但还有这个生生世世来说的话，那他就已经是因为他的一种障碍不顺利啊，然后就是餐厅没有赚钱，餐厅只能是管了，他就改行了，对吧？那从时间的角度来说的话，那刚好那个时候啊，那你碰到他，你们聊天，那你问他说顺不顺利，他肯定说我不顺利啊，餐厅没有赚钱。因为实践的一些事情是特别顺利的时候，也是不是特别好。这个好与不好都是要看我们的利益是短暂的利益跟究竟的利益。我们修行人在佛陀给我们讲的都是最主要的就是究竟的利益，并不是说是短暂的那种利益，就是到最后变成那种怎么说呢，一直不断的在轮回的这种因素这个没有称它为利益。佛陀所讲的这个我们短暂的利益是什么呢？能够可以得到山区的这种，就相当于就是身为人，然后能够可以修持佛法，然后在顺顺利利的能够可以在入信，这种就是短暂的利益。短暂的利益也是这个，然后没有堕入这种三恶趣，没有成佛之前，一直也是能够可以再获得善趣的果位。然后呢，就是一点修持到越来越好，到最后成佛的，这就是短暂的利益跟究竟的利益。那么我们很多实践人来说的话，就是对于这所谓的利益，就是要看在今生的这个怎么说呢，生活，今生的事业所以从这些角度来说的话，前面为什么说有些父母的这个恩德并不是非常大的恩德，原因是什么呢？父母对小孩是好，但是好的方式有的时候是有对与不对或者正确与不正确的问题，所以父母就是教小孩造业，教小孩一天到晚都做一些为自己的然后就是事情就是不断的造业的情况下，那么导致最后就是也是在要感受轮回的各种的痛苦，所以呢，就是不但没有恩德以外呢，就是都变成了伤害所以魔障的话就并不是这样，魔障有的时候就是短暂性，但是魔障也是看，如果是你有一些敌人、仇人伤害你的时候，你也是相当也是用嗔恨心来针对下他的时候，那也是不会变成是就是什么恩德，也是一样的，更加的变成那种真正的障碍，真正的魔，然后就导致相互都是在没有办法脱离轮回的这样的一种因素。所以这些来说的话，就是看自己怎么去面对。如果是你今天就是有伤害你的敌人、仇人，你就是用嗔恨心来对待他的时候，那么这个就是这个轮回是没完没了的相互呢就是以这样的这个伤害是永远都是这样继续下去的。所以今天我们学习佛法是要学习什么？学习这些，学习自己控制自己的情绪，学习自己要怎么样子去修安忍心，怎么样子去为所有的众生能够以平等心的一种方法来发慈悲心、发菩提心
这个才是最重要的。说我们知道是病痛及苦痛的折磨，我们因此可以亲近自己往昔所造的许多罪业。例如，至尊弥勒利巴也是以佛父姑母霸占了他们家所有的财产受用为缘，才预知正法。又如吉祥比丘尼以遭受龙魔的侵害而修持观音法，最后获得殊胜成就的。所以这就是一个女比丘子她的一个故事。她过去一开始有生病了，就是那种麻风病那种的，然后就没有办法治疗的。然后她最后为了就是要治疗，就是要一些的自修观音法嘛，最后就是病也好了，就是她已经是修持观音成就了，就这些。那一开始的时候，就以平常人跟她相同的人当中来说，他得了这种病是平病，就是一个不好的，也可以说是一个很幸运的嘛，就运气不好的嘛。但是呢，实际上他就因为这个病，所以就是他修持观音法嘛，然后到最后就是成就了啊。那弥勒利巴尊者的方面，就故事就今天就不用特别解释嘛，大家知道的。所以焰帝和魔障成了指引正法之因，是恩德极大。如全知法王龙谦巴尊者说：遭受损害与正法，或解脱道还恩大；痛苦忧伤与正法，得有论故苦恩大。非人神囊与正法，得无畏故魔恩大。遭人愤恨于正法，得利乐故彼恩大。因蒙恶缘于正法，或无变道恶恩大。他人眷恋于正法，或真实以且恩大。平等报恩三回向。所以这些都是一一的，就是从短暂的角度来看到，这些违缘都是不是很好的，都是大家我们平常都祈祷说不要遇到这些违缘啊，要顺顺利利，日子过得要平平常常，都一直都会这样的祈祷。但是如果是在平平常常的时候，本身就是知道这种学习佛法，已经知道这个知识，我们就实践的珍贵，人生的珍贵，然后就是下曼难得的珍贵，这些都知道的情况下，我们没有遇到什么这种不顺利的事情，平平常常的修持是当然是非常非常好的。但有的时候就好的时候呢，就是不怎么相修的那些人来说的话，那遇到一些魔障，遇到一些障碍的时候，那真的就是变成就是这些都是一个很大的恩德的。就是很多的那些得了比较严重的病的那些人，那么医生也没有办法特别的治疗，这样的情况下，那就是自己就进入佛门，好好的修持佛法，不管是活到多长的时间，这当中是修的特别好的，这些就是不是没有的常见的事情。就像藏地来说的话，就像癌症病患那些。也不是说是医生说给他的时间一样，那个时候他会走的。那有些人修得很好，就修得很长时间，那到最后好像病也没有了，但是修的都是非常完完全全变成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修行者。但是他们这些人就一讲话就是说，这一生当中得了这个病，因为这个病的恩德，现在呢现在就是心生自在，然后就是修了很多的。那就是接触了佛法。当初如果说我没有得那个病的话，那就不知道到现在为止还不知道是不是还活在这个世界上，但也是活在这个世的情况下，那当然也没有像现在一样我修到什么，然后就是有做到什么真正有意义的事情，都是会这样讲的。这些来说到我们的这些人生的经验当中，而且在这个
就像那个龙井然讲把尊者所讲的一样的道理。所以这些一切都是我们用平等心来回向。今生的父母也一样有很大的恩德，然后在生生世世的父母也一样，就是有很大的恩德。所以今生的父母在生生世世的过程当中，他们是不是从未做过我们的那个燕地跟出人嘛？那当然也不是。那么今生的父母也是过去生那么就是很多事的时候，那肯定也是有变成过很多次的我们的这种燕家跟出家，这是肯定的。所以这些方面来说的话，我们就更不用考虑是说分别就是说这是我们的怎么说呢，永恒性的敌人，这是我们永恒性的亲人，根本就不需要这样考虑，全部都是用平等心来做回向。平等心来做回向的话，那这就是我们作为一个修行人来说的话，我们修持的方式就是要这样，就是我们正确的修持方式，一个对的修持方式。Om Ganjanamaka Jamari